昨天坐地铁回家，看到一个女孩子很漂亮，然后就鬼使神差的跟她下了地铁。她这么漂亮，肯定有豪车来接吧？没想到她竟然去骑了共享单车。于是我又跟上去问她可不可以一起骑啊？她虽然拒绝了，但好像不反感啊。你们觉得这是一段浪漫的邂逅吗？痛苦死好吗？昨天我刷到一个网友吐槽，说他自己在地铁上2年前被偷拍的照片，被编造成了一个偷拍然后搭讪成功的邂逅故事。发布者是某个搭讪应用的官博，私生不配当粉丝，尾随就变成浪漫邂逅了。给你，你要不要啊？昨天我要去做美甲，今天搞快一点。最近黑眼圈超级重，游戏塔图。最难过的是有一些媒体从业者，他们不是说引导男性去尊重女性，告诉他们什么是女孩子真正想要的，而是顺着他们内心的那个小阴暗，无限放大，让它光明正大还浪漫美化。最后这变成一个局面，女性是越来越觉醒了，但是很多男生还停滞不前。我相信正常的好男还是大多数，但是你们随便去问一下身边的女孩子，2022年了，被骚扰过、被尾随过的人数远远超乎你的想象。光是我身边的朋友就不下5个，更别说那些没有跟我讲过。有些人分手了，不仅尾随别人，还扣人家证件。我喝奶茶，我喜欢3分甜，但是这些人10分恶心。日本呢是跟踪狂大国，根据统计，2019年记录在案的尾随受害者人数达到了2万人，其中大多数是20-30岁的年轻女孩子，跟10年前相比，这个数字增长了6000人。真的很难讲是现在尾随的人增加了，还是越来越多女性敢为自己发声了。20年静冈县的一个女大学生山田被捅了40多刀，凶手呢是同校的哭兰，不是呼兰啊。因为哭兰给山田发了29条短信啊，求约会、求交往啊，人家不理他，还把他拉黑了。结果哭兰恼羞成怒，最后酿成了惨剧。女孩子要学会保护好自己，女性的身体力量就是比男生弱。如果有人真的想攻击我们，打不过。女性面对的恐惧，就像你正常生活 BGM 下面那个嗡嗡作响的声音，从青春期开始就植入你的生活。当你意识到自己是一个女孩子，你再也打不过班上任何男同学。当你看到路上有陌生人在盯着你，你就会开始害怕，会不会有人突然跳出来攻击你。所以你从来不敢晚上一个人去跑步，你从来不敢晚上一个人去开门取外卖，你甚至不敢在晚上走进一个有人的电梯。如果出了什么事，那肯定是我们没有保护好自己。因为我穿错了衣服，去错了地方，没有带朋友一起，我没有练成盖世武功。珍妮弗莱特说过，女人要避免让男人生气，这样他们就不会受到伤害。所以他们习惯于尴尬的一笑，却不敢做出任何反应。也许被跟踪、被打量的女性，她不会受到什么实质性的伤害，但是会害怕，会有心理阴影，会有创伤。女性总是处于一种被评价的状态，人们第一个看见的就是她的衣着举止啊，外貌身材。你胖了，你瘦了，这个眉毛不太对称，你这个睫毛刷的不太翘。有人真的在意我在说什么吗？正是因为女生的多变和多样性，她才有那么多被人讨论的点。但是外貌、身材绝对不是唯一只能说她的东西。夸一夸她的品格吧，你好优秀，你好聪明，你好可爱，你好机灵，你真棒。夸瘦夸美也很爽了啊，一起夸吧一起。接着现在叫做性客体化，就是丧失了人的属性。举个例子啊，像中国古代对于3寸金莲的追捧啦，还有欧洲中世纪对于束腰的狂热啦，还有非洲的割礼啊，穆斯林的大黑袍，都是一种对物体鉴赏和把玩的态度，把他们当作他者，而不是跟自己一样独立的人群。女生除了曲线，还有能力、志向、潜力、天赋和性格，一直以来都是这样的，不代表一直以来都是对的。怎么样才可以让女生更安全的在夜间行走？我们需要有更多的灯光、更多的监控、更严格的惩罚、更多自卫课程、更多对于男生的正确引导和教育。大家都会教女儿要保护好自己，也应该教会男孩子更敏感和善解人意，告诉他们为什么女性会感到害怕。人啊，关了啦，生下。